空军航空兵某师通过创新训练方法，实现了飞行进度和训练质量同步，战斗力生成与资源利用双赢。之前，随着最后一架战机着陆，空军航空兵某师顺利完成包括所有高难科目在内的年度飞行任务。今天我驾机升空之后，从低空的战斗特技到中高空的截击空战、对地突防突击，再到返场后的编队，一个架次就飞行了四个科目，融合了多种战术训练。往年我们都为可飞时间不够用而犯愁，越到年底压力越大，为了赶时间赶进度，不得不放弃一些高难科目训练，结果训练质量打了折扣。飞行时间是靠创新训练方式抢出来的，他们精选出30多万个过去的训练数据进行科学处理，将训练大纲规定的技战术科目统筹编排成若干综合性实战课题，取代单一的技战术训练。训练的含金量高了，时间省了，训练效益增加了数倍，还减少了飞机寿命和航空油料的消耗，节约了大量的人力、物力、财力资源。过去飞行指挥所需的时空信息量小，主要靠人工计算，传输慢，精度低，现在一个架子多个科目一起飞，信息量多了几十倍，原始的方法就很难指挥了。为此，他们又对飞行指挥手段进行了信息化创新改造，嵌入各种雷达信号和气象综合信息，研发训练监控、辅助指挥和特情处置系统软件，完善人机协调机制，建起了空军第一个可视化、网络化、集成化飞行训练全程监控系统和空军首套飞机作战效能评估系统，拓展了指挥员掌控的时空领域，使飞行指挥更加科学规范、及时高效。打造模式的创新也反过来为我们创新新的组运方法提供有利条件。过去准备一天飞一天，那么飞三天就需要6个工作日，现在呢是一倍多飞，比如准备一天可以飞三天，飞三天只需要4个工作日。保障方式的变革和训法创新形成了良性互动，同样的时间可飞行天数增加了，同样的场次架次飞的实战课目多了，缩短了战斗力成长的周期。战斗力增长与训练时间的矛盾是我军航空兵部队长期固有的矛盾，开展信息化、集约化的训练，不仅可以提升训练效益，也从根本上转变了战斗力生